你说，我有个朋友就是在安全期之内怀上的。 能醒了？怎么醒这么早？啊？没睡好吗？嗯。怎么了？医生，我……怎么了？嗯，我饿了。 就去给你买吃的，想吃什么？小龙虾。小龙虾。好，你睡一会儿。嗯。等我。啊。嗯。 啊，怎么？张军怎么样？唉，他没事儿，就是以后要多注意饮食。你那边怎么样啊？很是惆怅、啊，他说对我没意思。你有什么招吗？他需要的是惊喜，具体你要自己去领会。啊，我不说了，还有工作。 啊，验孕棒，这什么意思？怀孕了？啊,啊！ 你等等，过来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我知道，我之前对你做的事，让你对我有些看法。但是你应该告诉我的，告诉你什么？你应该相信我。 我会好好照顾你，好好爱护你。当然了，我确实有一些问题，我应该更早一点的考虑到这些。不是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知道了。知道什么？你怀孕的事儿，不应该瞒着我的。 呃，我袁袁帅，我我其实妈妈、嗯、从今往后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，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，我就要当爸爸了，我要当爸爸了，旺财你要当姐姐了，你说你说我们的孩子要叫什么？叫叫叫叫袁聪明，袁袁袁帅袁 Okay. Uh -huh.